它是美国陆军特种作战部队中唯一的航空部队，它是美军的暗夜潜行者，它是目前世界上最好的直升机机降特种部队，它就是第160特种航空作战团。做视频不易，求观众老爷们点个赞，小编跪谢。众所周知，只要一说起美军的特种部队啊，多数人的第一印象半是美国陆军的三角洲、第75游骑兵团、绿色贝雷帽以及海军的海豹突击队。这些特种部队呢，也是因为有着大量的影视拍摄以及强有力的宣传而深入人心。但是其实只要深究一下，我们就能发现，美军庞大而又繁杂的部队编制中，还有诸如空军的伞降搜救队、海军陆战队的特种作战团等佼佼者。而在这些对于世人来说很是陌生的特种部队中，就有一支名为第160特种航空团的陆军特种部队。作为美国陆军特种作战部队中唯一的航空部队，该部队的地位在美军的特种作战体系中可以说是任何一支部队都无法取代的。如果要追溯第160特种航空团的由来，就必须先要简单了解一下特种作战。众所周知，现代军事意义上的特种作战，其实就是在传统步兵技能的基础上发展而来的。这也就基本形成了特种作战的两个关键因素。第一，就是必须要进行与行动目标的近身接触。如果满足不了这种要求的话，特战人员就算拥有再高的战斗力，也无法完成特种作战任务。第二，则是要具备很强的灵活机动性和行动突然性，要不然就很难保证特种作战的现场突发性。所以，对于各国特种部队来说，一场行动的成功最关键的，也就是现场应变能力和行动的突然性。这也就需要一种有效的投送手段，让特战人员在保持充沛体能的同时，还不影响其行军速度。直升机也就因此进入了特种部队的视线。作为全球拥有最多也是最强特种部队的军事力量，美军为了尽可能的优化特种部队的投送手段，可谓是花费了大量的心血。众所周知，相较于一般的作战部队，特种部队的行动都伴随着程度极高的隐秘性。也就是出于这种要求，其所装备的载具就不能太过庞大和花里胡哨。而且，特种作战基本上都是化整为零，深入敌后，这也就导致了在运输特种部队时，几乎不能进行大规模的护航。所以也就需要着极高的生存能力。而且除了作为运输装备外，特种作战还需要通信联络、战地急救和火力掩护等各式各样的支援。所以一般的普通载具对于特种部队来说，往往是不能够满足行动要求的，因此就需要装备专门为进行特种作战的高科技支援载具。也就是出于这种需要，美国陆军、美国海军、美国空军以及美国海军陆战队为了保证特种作战的顺利进行，都先后装备了各种型号的特种作战支援运输机。换句话说，就如今美军所装备的各种特种作战载具而言，基本上可以应对各种条件和环境下的特种作战。但是这种借用其他部队装备的弊端终归是有的。其中影响最深的例子就是1980年，三角洲为了执行解救人质的鹰爪行动，在赶赴伊朗后却遭到惨败。也就是在此次行动后，美军为对各军种的特种作战行动进行统一指挥，随即决定在1981年正式成立特种作战司令部。而在将各支特种作战部队都划归自身编制后，就随即诞生了一个急需解决的问题，就是和从前一样，使用其他部队的载具对特种作战进行支援，还是组建一支直接受命于特种作战司令部的航空力量。而在经过美军高层的多方探讨后，最终决定将第101空中突击师下辖的第159航空营地连作为美军特种作战司令部队的直属部队。作为美国陆军在特种作战司令部成立前就已经具备一定水平的特种作战航空支援部队，选中第159航空营地连，是因为第159航空营装备有多种型号的特种作战直升飞机，再加上代号海狮的特种作战支援载具装备计划的发起，使得该部队因此成为了海狮计划的人选。而在特种作战司令部从中央情报局手里接过特种作战任务后，其海狮计划的成绩也因此被吸收。1981年，随着特种作战司令部的成立，第159航空营地连也奉命正式改编为第160航空营，并且于1990年经过10年的发展后，又正式更名为第160特种航空作战团，成为美国陆军特种作战部队中唯一的航空部队。
第160特种作战航空团的飞行员训练主要包括基础课程和在此之后的战术课程。在基础课程中，佩戴夜视仪进行夜间飞行和拥有夜间飞行导航技术等是该训练的重点。除此之外，直升机的机组人员需要在接受基础课程训练的同时，还要获得跳伞资格。而只有在通过基础训练后，飞行员才有资格根据不同机型的划分，进入后续的战术课程阶段。由于第160特种作战航空团所装备的各型直升机，根据特种作战的需要，都进行了特种作战专用装置等各种改进升级。飞行员不仅要拥有改进后直升机的操作技术，还要掌握根本没有接触过的高科技电子装置的操作方法。其机组人员也要学会直升机内的各种电子仪器的操作方法，向特战人员进行空中支援以及紧急着陆时的作战方式等。也只有完成了以上2项考核后，方能进入到实战部队。美国陆军第160特种作战航空团英文缩写为 SOAR， 绰号蝰蛇，代号黑夜潜行者，前身是1977年编成的第159航空营地连，是以支援夜间特种作战为目的的而创建的直升机支援部队，也是美国陆军特种作战部队中唯一的航空部队。其座右铭为暗夜潜行，永不止歇。主要负责对三角洲部队和其他特种部队提供直升机运输支援和直升机攻击支援。该部队的第1营驻扎于坎贝尔堡，代号黑暗部队，专门负责对各军种特战部队进行支援，比如国防情报局、陆军三角洲、国家安全局以及海军海豹等单位的特种作战或机密行动。装备有 MH-60 直升机30架以及 MH-6 和 AH-6 各8架。第2营同样驻扎于坎贝尔堡，代号灰色预备部队，负责对第160特战航空团的各种相关秘密特战行动或公开的军事行动进行支援，装备有30架 MH-47 重型运输直升机。第3营则驻扎于乔治亚州沙瓦纳的陆航基地，代号白色公开部队，主要负责对其他陆军部队进行支援，以及满足对直升机运输机动的需求。而且因为驻地关系，该营经常同第75游骑兵团第1营进行联合作战，装备有 MH-60 和 MH-47 各10架。第160特种作战航空团的主要任务是为陆军特种作战部队提供火力支援、直升机侦察、作战人员的撤离和空投以及营救人质等。而且除了机密任务外，该部队的另一项重要任务就是进行作战支援。目前第160特种作战航空团装备有各型直升机约190架，其中包括71架 MH-47G 运输直升机、47架 AH-MH-6M 侦察直升机，以及70余架 MH-60M 通用直升机、MH-60L 通用直升机和 MH-60L DAP 渗透者武装攻击直升机等特种作战专用直升机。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喜欢的朋友可以点赞、关注、加评论，我们下期再见。